嗨，足够好的父母，你们好，我是朴世光心理师。我之所以会这样称呼你们，是因为有一次我在一场亲子演讲当中呢，我提到了做足够好的父母就好。那个时候我看到父母来的时候呢，都带着满满对孩子的爱，也带着满满对自己的期待。在演讲结束的时候，我请每一位跟身旁的两侧的人呢，说我们做足够好的父母就好。然后我就看到一位妈妈，她对着她的儿子说：“我做足够好的妈妈就好了吗？”然后我看到她的儿子回答她说：“妈妈，你是最棒的妈妈，我不要看到你压力这么大，你做足够好的妈妈就好了。”后来我看到这位妈妈眼眶红了，带着眼泪，而且呢也带着欣慰的笑容，点点头。这时候我看见的时候，我自己也都感觉到非常的感动。或许我们真的就做足够好的妈妈，足够好的爸爸，足够好的父母就好了。今天的主题呢是道歉的力量。请、谢谢、对不起，这是在建立好的关系当中互动的一个基本的语言，代表着尊重、在乎和感谢。很多时候呢，我们讲对不起这个词，看起来好像是非常的负面的词汇，但是你知道吗？其实说对不起，也是在表现出一个人他的内在能有内在自信的一种展现。在什么样的情况之下，其实我们会遇到孩子们要说对不起呢？有的时候他们在一起玩的时候，难免会争执跟冲突，这就是要说对不起的时机了。通常爸爸妈妈会怎么样子来帮助孩子们呢？这就让我想起了前阵子呢，我有一群朋友带着他们小一的孩子一起去公园玩，其中有一个小男孩自告奋勇说：“我来当鬼。”然后呢，就玩起了鬼抓人。他们在一起玩的时候，不一会儿，小男孩的妈妈就发现这个小男孩怎么那么生气的，拿起了地上的石头往下扔。于是呢，他就走过去想了解状况。那有另外一个小朋友呢，就过来告诉这位妈妈，到底发生了什么样的事情。后来妈妈才知道，原来小男孩呢非常努力的跑了一段时间，然后呢要准备抓到一个小女孩的时候，这个小女孩突然说：“红绿灯。”然后呢非常坚持的告诉小男孩说：“我们改了，我们玩红绿灯，所以你不能抓我。我决定现在我们就是来玩红绿灯。”所以小男孩感觉到非常的难过，因为他觉得好像被戏弄了，他努力了跑了这么长的时间呢，好像都白费了，所以他非常的生气，也非常的难过。妈妈听到了之后呢，就蹲下来对这位小女孩劝了劝她，想说静静的等等她，等她反省过后，然后呢自己可以说出对不起，然后这位妈妈再用一个正向的鼓励来回应这个小女孩。可是呢，这个小女孩居然说：“哼，我们走。”就带着其他的小朋友就一起离开了。最后就剩下了这个很落寞的小男孩，而且这小男孩告诉妈妈说：“我再也不要相信朋友了。”如果你是这位妈妈，你会怎么办呢？会不会想，如果坚持让小女孩道歉的话，会担心伤了大人之间的和气，或者是可能会想，对小女孩的行为，自己会不会是小题大做了呢？但是却又看到自己的小孩非常的生气难过，甚至以后再也不愿意信任朋友了，你该怎么办？往后呢，我也会多一点分享我们该如何道歉，还有道歉的步骤。但是呢，在这里，其实我要讲的是，这个时刻呢，就是一个学习道歉的好机会。很庆幸的是，这两个妈妈呢，对于道歉的态度呢是一致的。他们都认为，从这件事情里面呢，小男孩跟小女孩都能够呢学习到，而且也能够成长。所以呢，小女孩就跟小男孩道歉，成为了一个勇于认错的小女英雄。小男孩也借着这个机会呢，学习了原谅和和解，重新呢恢复了一个对关系的信任。
所以最后的结果呢，就是他们不但是好朋友，而且我也看到他们对自己也更有自信了。我想这都要归功于这两个妈妈对道歉的态度。所以在这里我要说的是，道歉呢并不是一件负面的事情，而是很有力量的。我觉得很高兴的是，现在的父母呢，虽然可能自己的父母不见得会对自己说对不起，会跟自己道歉，但是呢，现今大部分的父母都觉得，如果自己做错，是该跟孩子们去道歉的，是可以建立一个比较平等的关系。父母呢能够成为道歉的示范，其实呢，孩子做起来也会觉得自然了很多，也能够增加关系当中更多的和好的这些的时刻跟机会。所以我现在想跟足够好的父母，让你们知道，在亲子关系当中，你们会说对不起是一件做得很好的事情。接下来会有4点讲到道歉的力量。第一点呢，就是道歉能够修复关系的连结。我们知道呢，父母呢并不是一个完美的父母啊，他们也是会有发脾气会大吼，会失控。例如好像会觉得说，你都快要考试了，该去念书了，怎么还不赶快去念书？或者是怎么不赶快早点上床呢？睡觉呢？所以呢，就拿起了孩子正在看的漫画书，就把它生气的扔在了地板上。其实这样做呢，会让孩子们觉得很受伤，也会呢开始会害怕爸爸妈妈。所以如果你发现好像他在躲避你，或是常常躲在房间里面，也开始不跟你分享他在做些什么，可能你们的关系里面就有了一些隔阂。而这个隔阂呢，就会让你感觉到关系的距离很远，可能会带到长大。所以我听到很多成年的人告诉我，他们过去有类似就是父母发脾气的这些回忆的时候，就算经过10几年之后，他们还是感觉到很受伤。但是很庆幸的就是在諮商里面，我看到足够好的父母，他们呢了解之后，决定呢为着他们曾经发脾气的事情和态度呢，去跟孩子们道歉。后来呢，回过头来，他们告诉我说，当他们道歉完了之后，孩子们的态度呢，都是很愿意的去接受跟谅解，他们本来尴尬的关系就一下子就都不见了。所以修复关系的连结的责任呢，是在于父母的。我们能够放下父母的位阶，对于自己的发脾气所带给孩子伤害，我们能够来道歉，才能够让彼此都放下防卫，就能够重新恢复关系的信任感和温度了。第二点呢，是成为有同理心的人。其实在道歉的过程当中，一方面呢，伤害孩子的行为能够对这一点能够对孩子好好的说声对不起之外，另外一方面很重要的也是能够增进了解彼此的时刻。接着刚刚的举例来说好了，就是妈妈呢要能够真诚的表达，跟孩子说，妈妈对不起，我不应该乱发脾气，和把你的漫画全部都扔在地上，其实这是妈妈的不对，以后呢妈妈不会再这样子生气就乱扔你的东西，这是我的错，真的对不起。其实接下来呢，就是一个能够增进彼此互相更深了解的时刻了，就是能够呢在此刻问一问孩子说，我想知道刚刚我叫你去念书的时候，你是有什么样子的想法。这时候的重点呢，就是父母不要带着预设的想法，而是呢开放自己，用一个好奇心来真正来了解孩子的想法是什么。当孩子感受到你的善意的时候，他也会敞开心胸，愿意讲出自己内心的话，可能就会告诉你说，其实我知道我也有计划，现在是我的休息时间。那在这个时刻，你的回应就要能够同理他，你就要回答他说，我知道了。你告诉我说，其实你知道你有计划，现在是你休息的时间，是妈妈不了解你，误解你，所以生气了。以后我会多先问你。虽然呢，我知道很多父母会私下跟我说，我就没有看到他在念书啊，
我只希望孩子能够养成自律、负责任的态度，不要一直想着玩。其实我知道父母还有好多的话想要说，但是呢，在这时刻，请你先聚焦在了解孩子上面。因为呢，当你释放出很想了解孩子的想法的时候，其实你就在同理他。当你同理孩子的时候，孩子也会回过头来愿意了解和同理你。冲突呢，也就是一个沟通的时机。冲突沟通就是呢，能够认识你的孩子，他到底是怎么想的。所以道歉呢，会能够制造同理心的机会。你真正能够了解你的孩子，表现了你的同理心，你的孩子他学会了原来可以被了解，他反过来也愿意了解妈妈、爸爸的想法，那他就能够成为具有同理心的人了。第三点呢，就是孩子呢可以勇于表达自己的想法，因为争执呢往往都是因为想法跟做法不同，产生了冲突跟矛盾。在亲子关系里面呢也是一样的。孩子有他天生的气质、独立的思想和感觉，越是接近青少年期，越有个人的意见，所以呢，和父母的做法不同的时候，很自然就会有冲突了。当父母觉得误解孩子的时候呢，或者是觉得没有尊重孩子的时候，其实可以借由道歉呢，让孩子知道他说的话是该被人尊重，是该被人重视的。当然，父母说话的时候，孩子相对的也要能够给予尊重跟重视。那我这么提呢，是因为其实呢，我们发现有很多性格很温和的孩子，在班上如果遇到那些会讥笑、嘲弄别人的这些同学的时候啊，时常都是呢忍气吞声。忍了又忍，忍到呢实在忍无可忍的时候呢，最后才爆发，父母才了解到自己孩子在班上的处境。因此呢，在家庭里面呢，就要鼓励孩子可以多一些表达，勇敢表达不同的意见，父母呢也能够尊重。所以，尤其是在你们发生冲突的时候，如果父母呢也愿意觉得自己有错就能向孩子道歉的话，更是一个好的时机，让孩子知道原来他的需要和他的想法是值得被看见，是值得被尊重的。这对他来讲就会是一个很好的经验，让孩子呢，无论是在家里或是在学校，他都能够勇于看见自己的需求，并且表达出来他的想法，他能拒绝掉一些不友善的人。所以在讲第四点呢，是对关系修复有信心，对自己有信心。在和解的经验里面啊，让孩子知道关系虽然有争执，但是呢，还是可以修复裂痕。于是他们对人际关系就会有信心。道歉呢，就是能够修复这个关系，所以就会让孩子在人际关系里面会有安全感。他不会担心说，如果今天我自己犯错了，就无法挽回了。这个人呢，会因为对我失望而离开我，我就会失去了这份关系。他就会常常有一种不安全感和焦虑的心情。尤其是呢，强度比较大的冲突，里面呢，通常都会带着有很多的责怪。所以当无法和解的时候，就会感觉到好像是我自己做错了，是我自己不好，也很难去接受自己，就会养出一个内在呢缺乏自信的孩子。因此呢，能够道歉的亲子关系，父母本身就是在做一个很好的示范。那个是什么样的示范呢？就是家人会吵架，但是也可以和好啊。这样子的话呢，就可以带给孩子一份安全感，这个关系是可以修复裂痕的。所以呢，我不担心，我不害怕。很多成人呢也会告诉我说，他内心底里面偶尔很想要问自己的爸爸妈妈，我现在做得好吗？我现在在你们的面前是一个好的孩子吗？够优秀吗？想一想，如果在家里面有冲突的时候，都是父母对，都是自己不对，这样子的孩子呢，站在别人面前，
可能出现的想法也会问自己的是：我好吗？我够好吗？我是不是不够好？我是不是总是做得不够呢？总是做得不够对呢？所以呀，父母的道歉也表示可以勇于接纳自己的不完美，然后呢，在不完美的事情上面，我们就是学习、成长、改变就好了。这会给予我们的孩子一个自我接纳的榜样。人不需要完美，只需要不断成长就好了。足够好的父母，你能够呢适时的道歉，能在孩子道歉的时候，你能够给予正向的肯定，那你就是在将道歉的力量带进家庭当中，你们的家庭关系会更美满，小孩也会更健康哦。以上的内容希望对你有所帮助。若想要再进一步咨询的话，可以加暖心全人諮商中心的 LINE ID 23661099，我是朴时光心理师，下次见，拜拜。